怪手进到部落，把南靖部落的两户新建户拆除，还有当地妇女直接躺在怪手轮子抵抗拆除大队。不过最后房子还是拆了。这是发生在上个月29号的画面。新北市政府水利局派怪手拆除三鹰大桥下的沿岸聚落，其中的南靖部落。我要问你的是说，你的标准到底在哪里？你怎么认定哪个是新的违建？就相关的资料，我们在什么相关资料？99年，当时水利局有一个签，然后为了要安置就地的部落，所以在99年，我印象中好像是2月28号，那天以后有一个记录是说不能盖再有新的建物产生。水利局表示，只要在2009年之后新建的违建，就一定要拆除。快速有效率的拆除动作，让市议员质疑拆房子很有效率。但是原本副市长承诺要给南靖部落接饮用水的承诺，相关局处首长却一问三不知。8月27号，许副市长主政的一个座谈会，有没有看到？报告没看到，抱歉，我没有印象。没有印象，那个我们环保局长呢？对不起，我还没看到。都没看到嘛？啊，那个我们民政局长，没有看到，也还没看到。陈秘书长，这个是有效力的，第一天就上手的朱市长的行政团队吗？市议员质问市府团队到底了不了解南靖部落。我现在问你说，南靖部落是多久的违建户？你不清楚吗？他有他的历史啊，蛮久的。市议员批评市府无法有效管理新北市所有的违建，却专挑原住民族居住的违建下手。市府团队强调依法行政，只是市议员的猛烈质询，官员一问三不知。只是市府承诺该接的饮用水还没接，南靖部落却已经先被拆了两户。市议员要求水利局两个星期内交出三鹰大桥下沿岸部落的空照图，交代清楚。记者阿丽娜跟苏兰吴刘新北市板桥采访报道。